得让我挣。哎呀，有情况啊！那你这原来漏过呀？这个过去就是他说漏了，然后我们临走时候去之前年吧，说这个地方有点。这个地方他积的时候，旱季的时候。然后我画了一幅画，随便放上，我就说那当时没漏，但是后来就是。这是自己画的啊？对，自己画的。从这儿伸下来了，我马上就要走了，第二天，然后我说的，我找师傅啊，这套工程又得等，对，你说我可没那时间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是，我就画幅画，你这法挺好的啊，对，确实。我说是要太难看了，这一进房间里头，我说对，先挡上吧。看没看见？这业主是真有才呀！你看你家本身就修过，完如果这次管道还漏，我都不一定建议你维修。你这样老修，它也不一定能修得住，这管道就有点老化了。咱们先看一下啥问题，完了然后具体咋整。如果就一个点的话，那就好办，是吧？对。对，这是主要的。说实话，咱不怕业主修，你修一遍我挣一遍，你修10遍我挣10遍的。但是这玩意老漏水，它好说不好听啊。就像上个视频楼下那房主说的，你家咋老漏水呢？所以遇着这样的，咱们轻易不给定位。能理解我的还能夸过我，不能理解的也就不理解了。咱们把设备接完了，一检测发现是水管漏了。业主说这次漏水不是那个卫生间了，是这个卫生间了。是你之前没住人的时候他就说滴的。去年12月份我们不是在外地嘛，他滴的，然后我们就把后来找人把外面水管关了。关了我就好了12号回来前天早上就给我打电话说是又漏了渗水了。这水阀一开就漏，一关就不漏，那基本上你家漏水没跑了。假如说你这不是之前修过刨过吗？假如说你这根管道，假如说这根管道坏了，咱们这根管道坏了，咱们就研究找个点修一下子。那这根管道也坏了，就说明你家这管道坏的比较多，那就是修的必要比较小。你这样修完了以后，你是今天修，就像你似的，你上次给这儿修完了，今天那屋又漏了，后天别的屋又漏了，大后天又出了一个屋，它里边的管件好几十个，你不可能按个都修到了。对，你要那么修完了以后，我就乐了。都有南方的，他说的，哎呀，你修卫生间，昨天一再嘱咐我，你千万别踩坑啊！我们都被坑了，说南方怎么的，他们一修卫生间怎么这么恐怖呢？说对，一注浆好几千块钱。我说我没有吧，我说我不见得，我说我说那个啥，我关注他了，不是他那，我说不见得。你看看吧，一般不关注我的，我都不这么跟他唠。怎么适合维修，咱们得让业主知道。像这种管件老化的，指定是不太好闹。你越替业主省米，他就非得让你多挣，这是一点不开玩笑。我第一步就查你这个到底管道坏没坏，坏几处，完了然后值不值得修，完了然后咱们再定。不骗人，也不想那什么，就是我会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。就是你修完我这儿，你家不一定没有下一次漏水，就是有可能若干年、若个几个月、几周有这个可能性，甚至几天，有可能别地方也有老化的。我说了这么多，最后业主还是选择让我多挣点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一看就是节约用水呀。哎呀，你瞅瞅，咱们用2台设备确定一个漏点，是不是能更准确一些？看看信号值爆满，按照这设备这块就应该是漏水点。咋个验证？看看能不能打脸。虽然咱们不卖设备，但是咱们知道哪家的设备好用。最后2台设备定位了，都搁这儿漏的，咋个验证？看看能不能准。化了。你看看，它挺有劲儿啊。咱来比比，看谁有劲儿。你看看我还行吧？自从侧上漏水，我这劲儿可大了。要不的，这玩意儿你就搁锤子砸，你也未必能砸下来呀。咱们一共破坏这么大，漏水点维修完毕。我也没有业主那2下子，我也不会画呀。喜欢我的帮我点点，漏水不用愁，咱就找小刘。